711 on the way for more。大家已经开始穿衣了。我知道为什么那开人干嘛，因为我把那个。嗨嗨，我们现在已经在热海站了。现在我们不知道怎么走，但是跟着人群走就对了。人群应该是不。希望还有位置，应该有的吧？我们其实蛮早来的，看看现在有多少人了。哎呦，可以啊，走呗。现在是上场的路上，好多人，好多人，好多人。那个桥可以吗？可以，可以，可以。已经全身大汗了，真的。一场烟火。那得代价。热海站非常拥挤，快叫我！请各位乘客按顺序排我在穿裙子跑步，谢谢。我真服了。来日本运动，对啊，来日本运动。来 Max Value， 这是我跟 Tony 以前会来的店。然后你看这个就是这是30% off， 就是今天集齐的。它应该是它是麻薯。我还是觉得我需要来一个。这个叫什么益生菌的乳酸菌饮料，愣是没来日本从来没大的女人，我真是服了，厉害了，我也不知道为啥，日本的水土有点。咱们现在从伊东离开，赶一下早上的新干线，先从伊东坐去热海，然后再从热海坐新干线到京都。是的。我跟我那生活不得自理的男友。
不知道在拍什么。4条五条，打麻将呢。哦。我们住在一个麻将筒。好的。看，这次我不会再按错了。我吃的好吗？都可以哦。OK。哦，好大。どうぞ。哎。看一下，哦呦，它有个咖啡机，你看。胶囊咖啡，我们上次看一下。他给了胶囊，很好的啊。现在。哎，本来我想去福建道合成车，但是导错了。Anyway， 导错了。我们现在将错就错。对，现在去八坂神社的路上，然后等等可以去一个叫2年坂的那个路，它很有名。好吃。白痴，将错就错，白痴呗。独自走过如梦桥的女人。我们在哪呀？八坂神社。哎呀，他居然知道了。有的人拍和服，有的人吃大鸡腿子。有人拍戏啊？你看拍戏。会いたいわ、今すぐ会いたいわ One more night、今すぐ会いたいわ One more night でいいから伝えたいわ、この想い会いたいな、今すぐ会いたいな、会いたいだけじゃない、好きなだけじゃない言いたいわ、この想い今すぐに果たしたい複雑な感情が交差する深夜何もかも分かる这个是他们的一个牛肉，反正就牛肉套餐，然后牛肉定时，然后我们有额外点了一个 oyster tempura， 就是烤牡蛎，然后我点的是那个生鱼片定时，生鱼片，看起来是很好吃。Hello， 你听得到吗？你走了，拜拜拜拜，拜拜。